我准备很多啊，没关系。这个等一下，今天这个女主角也有来哈，我要讲一下哦，她真的很棒，因为哦，走在我身边的人都有可能当，就是无意间就会变成我影片中的主角。她就是走在我旁边，我就跟她讲说：“周子瑜，我想要拍一个拔剑射天的动作。”然后我把我的画面动作跟她讲，她说：“好，我会。”然后真的。他真的就让我很成功的拍到你看拍到我要的素材哈。好，拔剑。好，拔剑，然后架上剑。哎，对。好，然后这个影片是直幅的，我把它做成横幅的哈。等一下跟你们解释怎么做哈。那我们现在看。这个影片我讲一下，你其实我刚刚说那个直幅的是直的，那这个是横幅的，我怎么做？其实那时候我在拍的时候，我已经想到说我要先把空景拍起来，所以我那个横幅的我已经先拍好空景了。那拍回来的时候，我就去贴，我就去把这个抠出来，影像这个我把它抠出来，然后把它做结合。那我们看一下哦，你看哦，你看哦，你看哦，哎，我看一下，你要看在哪边会动，有没有？哦，这个就是我截取的部分哦，啊，跟那个我拍的空景做结合。可是你影片在播放的时候，你不会注意到这里，这里你注意不到啊、哦。然后到这边的时候，其实它还是会放到这边的时候，我就让它整个影片就定点了。我们再看一次哈，啊，我就让它整个，本来这个也会晃嘛，那就让它定住，啊，那就不会了。